哦，一起吃鳕鱼排不喽？我特别爱吃鳕鱼排啊，哥姐，鳕鱼排一定要配上番茄酱才有灵魂。哦，不要再说了，不给表弟吃了，没事的说，不给表弟吃。哇，配上番茄酱是太有灵魂了，哥姐。哇，这刚炸好哈，热乎乎的。哇，你看，这是整块的鳕鱼肉，外酥里嫩，吃起来不会油腻，然后那种香的，作为宝宝和孕妇的辅食，这个，哇，感冒了。